Hello， 大家好，我是大方，欢迎来到我的频道。今天我们来聊聊比特币的10年，以史为鉴，回顾历史，就是为了更好的预测我们的未来。那我再次声明，我的影片仅仅是我个人的学习的一个分享，不构成你的任何的投资建议哦。前两天圣诞节的时候，我看了 Bitcoin 发了这样一条 Twitter， 虽然是已经到这个年度为单位了，但是并没有看到每年是一个增长的一个过程，而是一个有起伏的。但是最终我们以8到10年这样一个维度来看呢，它的增长是惊人的。2008年金融危机开始爆发，就是在这一年啊，中本聪在邮件列表当中发表了这样一篇名为《比特币是一种点对点的电子现金系统》的这样一篇论文，我们都称为是比特币的白皮书啊。那么比特币的这个概念呢，从这一年开始诞生了。那隔年的1月份呢，也就是2009年的1月3日，比特币的第一个区块，也就是创世区块被挖出来了。这也意味着加密资产和区块链的运动正式开始。需要说明的是啊，最初的这2年呢，比特币并没有在交易市场当中去流通，而是在程序员之间的赠送啊或者奖励的形式进行流转的。而这一年呢，以太坊的创始人 Vitalik， 就是我们称为 V 神，他仅仅只有5岁啊。比特币的初始交易被记录呢，标志性的事件是在2010年的5月22日，一个叫拉斯洛汉耶兹的这样一个程序员呢，他在一个论坛上面发了一篇文章，他说我想用1万个比特币向大家征集，能不能跟我来更换一个披萨？没想到啊，真的有这样一个人，他的名字叫杰瑞米·斯蒂文特。那他说我愿意给你送2块价值25美元的披萨。这就是比特币历史上最有名的比特币披萨事件。那通过计算呢，得知这个时候的比特币的价格是 0.0025 美元。这也是历史上第一次用现实世界当中的有价物跟一个虚拟的比特币进行交换。从 0.0025 美元到5万美元，比特币是如何一步一步走到今天的这样的一个位置，它又将去向何方？那我们今天呢，就用这样一期影片的机会，跟大家一起来回顾一下比特币这数年来的这样一个价格走势，那分析一下它上涨或者下跌的原因，并从中梳理出一些规律，那从而呢，对我们判断比特币未来的走势呢，提供一定的参考。我们先来看看比特币历史上几次跳跃式的上涨，分别是在什么样的时机下发生的。那第一次呢，是比特币的大涨，也就是我们刚才说的1万枚比特币购买了2块披萨之后，那它的价格呢开始走高。数据显示啊，在2010年7月18日的这一天呢，比特币的价格已经到达了 0.06 美元。那相比 0.0025 美元呢，已经上涨了23倍。那比特币的价格呢水涨船高，这也使得整个比特币的交易所呢，就像雨后春笋一样涌现出来。而当时世界上最大的交易所门头沟交易所，这个名字听上去是不是很中国啊？其实门头沟是一间位于日本东京涉谷的比特币交易所，因为它的这个发音非常像我们某一个地名啊。它原先呢是一个卡牌类游戏的一个线上交易平台，它是由杰德·麦卡勒布所创设的 Magic the Gathering Online Exchange 的字母的缩写来构成的。那有关于这个门头沟呢，以及它的这个创始人，也是有非常多的故事可以讲，以后我们可以专门做影片来给大家讲解。5个月之后，那比特币的价格呢一度达到 0.5 美元，那相较于最初的披萨的价格呢，已经翻了将近200倍。2011年的4月到6月，仅仅用了2个月的时间啊，比特币从 0.68 美元呢，价格攀升到了30美元附近。那当时的时代周刊啊、福布斯等主流的媒体呢，都相继报道了相关的比特币的文章。但是好景不长啊，门头沟的这个交易所呢，出现了黑客的攻击事件，加上当时的市场的交易深度并不是非常的够，价格是没有办法支撑的。于是到了2011年的6月到11月，比特币的价格从高点的32美元下跌到了2美元，跌幅竟然达到了94%之多。那尽管本次的比特币的巨幅震荡呢，导致劝退了部分意志不坚定的人，但是也让更多的认同其价值的投资者发现了比特币的潜力，坚定了继续投资的信念。这一年呢，后来被称为中国比特币教父的李笑来才刚刚得知比特币是何物，而此时播场的孙宇晨仅仅只有11岁。经过1年多的蛰伏之后，比特币在2013年的2月份再次突破了30美元。2013年呢，比特币有着浓墨重彩的一笔，因为这一年比特币避险资产的属性呢被挖掘出来了，从此开始了比特币的第2轮牛市。2013年，塞浦路斯爆发了非常严重的债务危机，为了应对危机，塞浦路斯政府最终决定牺牲为保险的储户利益来获得救济金，并对高于10万
万欧元的存款冻结，用于解决债务危机。政府适当的这些举措呢，引起了民间极大的恐慌，以及对银行安全性的强烈的质疑。此时，部分塞浦路斯民众呢发现，独立于主权货币之外，且处于价格上升周期的比特币，由于比特币的去中心化、总量的恒定的属性呢，让不少民众认为比特币或许是应对此次危机的不二之选。于是他们就争相购入了比特币。3月1日到4月9日，1个多月的时间内，比特币价格从33美元上涨到了令人咋舌的235美元。可惜这样的价格并没有支撑很久，此后比特币的价格又回落到了80美元附近。但是这个事件让更多的人认识到比特币的价值。比特币的价格呢，从2013年的年底迎来了更大的一轮上涨，从106美元飙升到了1177美元。这是历史上一枚比特币的价格首次超过1盎司黄金的价格，比特币开启了新的篇章。但是由于门头沟事件呢，被盗了大量的比特币，后来宣布破产，恐慌的情绪弥漫，加上部分政策利空的落地，因此比特币震荡向下，市场再次进入了漫长的熊市。在2013年到2015年，比特币的价格最多下跌了90%，时间是最好的良药。经过2年多的调整之后呢，比特币交易市场逐渐恢复。2016年，比特币迎来了第2次减半，加上以太坊的崛起，区块链行业又一次引起了人们的关注，投资者的数量出现明显的增长，比特币也开启了第3轮的上涨之路。即使在这期间经历了比特币的第1次分叉以及9次暴跌的事件，但是投资者的热情依旧不减。从2017年10月份开始，比特币一路高歌猛进，价格也飙升到了将近2万美元的历史高位。那回顾这一年呢，比特币价格从789美元上涨至2万美元，比特币跻身了1000亿市值的行列，也获得更多的主流金融市场的关注。但由于后期的利好支撑不足，如区块链应用停留在初级阶段，还没有大规模的落地，加上市场并不完善，投资的工具也较少，因此比特币由牛转熊，开启了2年的震荡下跌的行情，一路触底到了3000美元。相较之前的高点呢，这次跌幅达到了83%。2019年市场回暖，比特币逐渐被机构和大众所熟知。到了2020年，新冠疫情席卷全球，全球的市场经济再次出现了不确定性，美股多次熔断，经济疲软。以欧美为首的多国央行采用货币宽松的政策来刺激经济。面对通货膨胀和美元购买力可能逐步削弱的担忧，投资者再次将目光聚焦到了具有抗通胀能力的比特币身上。和以往不同的是，推动这次比特币走牛的投资者并不是散户，而是机构们。自灰度基金开启了买的模式之后呢，比特币的价格一路攀升，再加上各大上市公司的涌入以及投资工具的日益完善，比特币的价格轻松的越过了2017年的高点，一路来到了6万美元附近。那虽然目前呢这个比特币是处于高位震荡，但是多数的投资者认为牛市依然持续。任何新事物的发展呢，它总是曲折的。比特币在这仅有的10几年当中呢，经历了被怀疑、被认同、被给予新的希望、被失望、再次被认同的发展过程。且这样的过程呢，每一次的打破又重塑之后呢，变得更加的巩固。而且这一认知反映到了比特币的价格和市值上，就是高点不断的抬高，规模日益扩大。回顾比特币的历史的变化，我们发现以下几个特点啊。第一个是比特币是一个值得长期投资的品种。那我们把时间维度拉长，以年为单位来看一下比特币的价格。比特币的历史价格呢，是一直属于上升的这样一个趋势。通过比特币的历史的价格呢，发现第一次最高涨到31.90美元，那相比上一次0.5美元的高点呢，涨幅达到了6280%。那第二次大涨的高光时刻达到了1177.19美元，相比上一次31.90美元呢，上涨了3590%。那第3次上涨的比特币价格达到19764.51美元，与上一次的高点相比呢，上涨了1579%。第4次的牛市还在持续，我们以截止目前最高点50170美元，跟上一次的最高点相较，涨幅呢达到了200%多。那虽然比特币的历史上出现过几次明显的价格巨幅的波动，但是如果把时间拉长，你会发现这几次涨跌的波动呢，在历史的长河当中呢，不过如此。实际上，我们把比特币历史的高点对应起来，我会发现长期持有仍旧是获利的。那比特币的一路乘风破浪不断的被市场认同、质疑、修复，它的价格呢不断的走高，刷新了人们的认知。那它的特点之二呢，和其他的投资品种的历史走势相比呢，比特币的投资回报率是最高的。那之所以说比特币是一个值得长期投资的品种啊，除了其历史的价格走势呈上升势态之外呢，我们不妨拿比特币的走势和标普的500、道琼斯指数、黄金、白银还有原油的投资收益对比一下。2021年初的3月份的时候，原油下跌了10%，而黄金、白银分别上涨了
10%、72%，但是比特币在这个期间内呢，却上涨了754%，收益相当的惊人，远远将其他投资品种呢摔到了身后。那在全球经济不确定的情况下呢，比特币凭借自身的优势走出了自己独特的行情，让人们重新认识了它的价值，再一次认识到了比特币投资的魅力。以史为鉴，回顾历史，是为了更好的预测未来。过去比特币的时间周期和价格波动是投资者可以参考的重要依据。如果发现其中规律呢，可以对投资者或者爱好者在未来的这个决策当中呢起到一定的作用。就像我们上文所说的，这次比特币的牛市啊，并不是由散户来推动的，而是由大量的机构投资者，还有一些传统的金融机构、知名的投资人，并且他们对比特币的未来都持有积极的态度。那另外呢，一些国际巨头啊，比如像微软、PayPal、Overstake、万事达，都已经支持了比特币的支付，而且这些力量还在不断的壮大当中。那投资比特币呢，应该说是一个不错的选择。任何事物的发展的前进性和曲折性都是统一的。那今天这期节目呢，我们回顾了比特币这10几年的发展的历史，还有它的价格的走势的变化。可以看出啊，加密货币已经走出了最初的浮躁的盲目的阶段，加密资产的投资环境日益合规化，投资的工具日益完善，上市公司、大型机构的投资者纷纷入场。我们完全有理由相信，比特币正一步一步的走向主流。历史的发展是惊人的相似，但绝不会重演。只要操作得当，就会拥有远远超越传统股市的投资回报率。这是新生投资市场展现的惊人发展的潜力和魅力。那最后我们来看一下数字货币市场的行情。2021年的12月30日，也是在岁末的这个时间点啊，今天比特币下跌了 2.8%， 最新的价格是46000。排名第二个以太坊24小时下跌了 3.85%， 现在价格是3649美元。Cardano 24小时下跌了 5.75%， 现在是1.32美元。而 XRP 就是瑞波币啊，现在24小时下跌了 2.97%， 现在价格是0.82美元。而 Polkadot 24小时下跌了 7.56%， 现在价格是26.59。而狗狗币呢24小时下跌了 2.5%， 现在的价格是0.17美元。莱特币24小时下跌了 2.88%， 现在是145美元。那我现在记录是2021年的12月30日，这是非常令人兴奋的2021年的岁末。那我们来10年之后再来回看现在这个价格，你会感到遗憾还是感到兴奋，或者是其他什么心情？我们有理由相信比特币下一个10年会更加精彩。好，让我们拥抱技术，享受科技给我们生活带来的五彩斑斓。如果你觉得这期影片对你有所帮助呢，非常感谢你给我一个赞。我的频道会长期关注我在区块链方面学习到内容，还有一些好的软件、好的 APP， 我也会做成影片的形式分享给大家。如果你对以上内容感兴趣呢，你可以订阅我这个频道，并且打开那个小铃铛，这样你就不会和我最新内容擦肩而过了。我是大方，我们下期再见吧。